各位长官大家好，我是在自强社区的郑炳华，在自强街住了三十几年了，我是那个河管的市长用地。向地主征收，因为我这是合法的素材建地，在这边住了30几年，我再建立一个家是不容易的，年纪越大体力越不好，根本就没有搬迁的能力，只有一个小小的地方居住，请帮我支持，感激不尽，感恩，谢谢长官，谢谢长官。好，谢谢您，请冷静，好，我们再请下一位好吗？